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aco， 今天带胆固醇来游泳啦。狗老大有超大草皮，宠物泳池宠物鲜食。游泳费狗狗15公斤以下250元，16公斤以上350元。租借狗狗救生衣一件100元，使用完需退回。餐厅低消狗狗和主人都是100元。在门口点完就能进去啦。超级兴奋的胆固醇。进来之后先到柜台结账。结完账就能进去啦。只要付款一次，当天就能不限次数进出。进去只要把收据给店员看就可以了。狗狗在这里玩耍，还会有摄影师侧拍哦。照片都会上传到狗老大的粉专。下水之前一定要让狗狗先跑一跑。狗老大有要求，一定要让狗狗先到草皮上厕所。除了超大草皮可以跑一跑之外，小型犬还有小型犬专属区。胆固醇每次到大众区都很胆小，还是让它来小型犬这里才能玩得更尽兴。
泳池之前需要帮狗狗稍微冲洗一下，把刚刚身上的泥土跟屁屁洗一洗。泳池有分为大小和深浅，第一次游泳的狗狗建议从浅水区开始。胆固醇不是第一次游泳，但距离上一次游泳也过蛮久的，所以还是带着它先练习一下。游完泳一定饿坏了吧？餐厅的包厢区有分小型犬跟大型犬，狗老大的菜单选择不少，饮品有咖啡、冰沙、茶类、果汁、气泡饮，还有啤酒。餐食类有饭、面、炸物、松饼跟轻食，冰冰凉凉好解渴。狗狗的鲜食也有很多种选择，我们选的是雪花牛肉丸，超级大一碗，还让胆固醇分成两餐吃。完食。狗老大环境宽敞，有千坪草皮和宠物泳池，除了让狗狗尽情玩耍放电，还可以一起吃饭，胆固醇玩得好开心。到此一游。